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宝翠园分行事师，今天同大家看一个海景两房单位，邻近西营盘港铁站，步行大约两分钟。单位实用面积是460尺，有一个紧厨在入门口的左手边。行多两步见到客厅，客厅坐在梳化位呢就已经可以望到海景。单位设有落地大玻璃，仲有个露台可以感受下户外的空间。单位摆放了梳化和电视柜，但是都有一定的活动空间。如果开埋落地大玻璃连接出面的露台，更加可以提升空间感。而饭厅的位置除了可以摆到饭台之外，仲可以摆放一排的储物柜，都没问题的。这个单位的客饭厅都叫几实用，因为同类型460尺再加紧厨加露台的单位，还要是楼龄20年内，其实都在同区来讲比较罕有。现在看回睡房的位置，这个是其中一间睡房可以望到海景，另外一间睡房就比头先那间小一点点，可以摆放床和衣柜。两间睡房同样可以望到维港海景，还望到对面 ICC。 单位只有一个洗手间，但是都很阔落，做了企缸的设计，还是名次来的。如果大家在同区想找新一点的两房单位，还要是高层有海景的话，欢迎大家约我看这一间。